我现在在松寿哥家录影吃早餐，是我脑子都快，也不是崩盘发的，我是跟我的习惯是完全不一样，因为太健康了。你可以看他，这叫什么？毛豆。毛豆，他一早就煮了毛豆，然后吃得津津有味，这是高蛋白质、高植物蛋白质，是非常营养。那我很喜欢看人家吃毛豆，但我不喜欢吃毛豆。那这枸杞更夸张，它一把一把抓，是它种的，而且是很甜的。他说外面的枸杞没有它的好吃，我刚刚吃了，真的很甜。这是草莓，蓝莓，蓝莓啊，这是草莓，草莓果，啊，这是另外一个莓，我也不知道它什么莓。然后这葡萄都是加州的产品，然后这个。我吃是内部机器炸的，现炸。但是是松鹤哥早上炸的，所以我问他说："哇，你老婆好辛苦。"他说："不是。”我说："你老婆瘦，他不是，是我瘦他。"说："但是跟面包煎的话，其他毛豆。"他说："哎，不对啊，毛豆他不吃啊，跟我一样。他吃，他吃，You eat it。”哦，他吃，没有你吃那么多。我运动量比较大。运动量比较大，他的飞机更夸张。我看两步就算，后面还一堆。他说："我说花多不多钱？"他说："小。"